单眼也想出城南，但是不会调整眼型的小宝看过来，真的别再这样贴双眼皮贴了，眼头眼尾翘边不说，睫毛根部还会翻出来。今天就是一起保姆级双眼皮贴教程，手把手教会你从这样的肿单眼爆改成男大外双。我们正常眼影打底之后，眼睛比较肿的宝宝可以先用硬梗睫毛增加支撑度，然后就是重点调整我们的眼型。我最近常用的是这个素质然雷达双眼皮贴，一共有9个不同的型号，总能挑到一款适合自己眼型的双眼皮贴。我会先用这个加大半月形，用它自带的定位棒从后端取下，找到我们眼睛本身的双眼皮褶。方法是眼睛微微往下看，压在褶子上贴，分为眼中、眼头、眼尾3个点。上眼先按住眼头这个点，眼尾后端拉一下，这样支撑力会更好。再用定位棒撑起眼中这个点，这样一个日常显眼睛有神的双眼皮已经很够用了。如果是眼睛很肿没有这条线的小宝，我们可以先用定位棒撑一下，找到这条线，然后按照刚刚的方法贴。cos 追求更上镜的大外双，我们还需要叠加一层小半月，贴在刚刚双眼皮贴的上方，眼尾向上贴一点，看看这个对比，这样一个出城男必备非常明显的大外双就贴好了。基本上我所有男装的双眼皮贴都是这么贴的。新手抠则选双眼皮贴一定要选这种非常自然的不会反光的，看看这个隐形程度也是很好的，狂搓也是不带掉，粘性也是很好的，防水防蹭。夏天像我们出 cos 带妆，一天下来也不会脱胶起翘，宝宝们快去试试。